想马，哎呦，我正为你们担心呢。是啊，邱大人，也不知道这响马头子怎么想的，非派人往我府衙里闯，死伤不少啊。是吧？哎，正好，我替你们抓了一个奸细，你说我该怎么处置他呢？我准备烧死他。左轮图，你别胡说八道了。 这明明是兵马楼的老板娘，怎么可能是奸细？哥哥，请看，这是他亲口供述的文书。他呀，有个弟弟叫相府，就在你们东昌府里边，他们两个人内外勾结，串通一气，你们很危险的。 大人，您就让我杀出去吧。大人，他们会烧了我姐的。再等一下，还有三个时辰。老爷，可那徐武已经招供了，还有什么用呢？还不如把他给放出去。不行，夫人，我们只有口供，没有人证。徐武过去就会翻供，到时候被动的是咱们。可现在人就绑在柴堆上，咱们总不能见死不救吧？大人。 秦朗愿意主动请缨，斩杀索伦图。谁也不许轻举妄动。你给我让开！我得去救我姐。武子，你听我的。你给我让开！那他们是我姐，现在没人管，有用管吗？我没时间了。武子，我告诉你。 刘大人说的对，咱们这么出去，谁也救不了你姐，反而都得死。武子，听大哥的。